嗨，大家好，我是欧曼。最近大家是不是可以深深的感受到，各行各业真的是百业萧条，真的是非常的惨。尤其呢是台湾赖以为生的观光业，人进不来，大家发不了财。但是呢，这次就是大 S 的老公经营的 S Hotel， 那趁着这波疫情呢，逆势成长，大赚机会财。想知道他是怎么咸鱼翻身的吗？让我们继续看下去。它绝对是所有这个旅馆品牌的兵家必争之地。那所以呢，在这边旅馆，我们目前就是在收集到的数据，平均的住房率大概都落在大概只有30%。那对于很多这种大型的旅馆，它可能都已经开始放所谓的无薪假，或者是甚至开始裁员。那对这些就是中小型的旅馆来讲，因为本身的这个现金流就比较紧，所以可能真的就是没有办法撑下去，都暂时停业了。像最近就有看到新闻，就提到说在台北车站一间非常有名的背包客栈叫红米，它也因为这次疫情的关系，所以就停业了，真的是非常的可惜。那像这一次呢，对所谓的日租套房也有非常大的影响，因为这些日租套房他们通常都是在所谓的就是西门啊，或者是东区什么忠孝复兴那一带非常热门的捷运站附近。那因为也这次疫情的关系，所以很多观光客如果没有来的话，他们就没有所谓的住房率。所以呢，其实我们最近有看到很多的日租套房，它其实慢慢转成为长租，所以其实对旅宿业来讲，真的是一个重新的大洗牌。像我有一个朋友，然后他从海外回来，那时候他就在思考说，他到底要住进就是所谓的防疫旅馆，还是去住所一般的这种 Airbnb。那他最后选择防疫旅馆的原因是因为呢，第一个就是如果住进去 Airbnb 的话，他不确定房东愿不愿意接受，因为有的房东其实他会怕嘛。那在第二点的话，其实住其他房间的房客，你也不确定对方是不是可能是真的这种就是这种高危险族群，所以呢，他就是宁可去这个比较消防整个措施比较合规的这个防疫旅馆，会觉得比较安心的保险。所以像防疫旅馆的部分呢，在这次疫情里面真的存在的很大的刚性需求。那像刚提到了嘛，防疫旅馆它是让海外的人回来的时候可以直接入住的旅馆。那另外有一种就是亲友安心旅馆，也就是隔离者他回来之后呢，是先回到家里去居住，那反而是他的亲友出来住到旅馆里面。那因为这些亲友他来住到这个安心旅馆里面，他其实今天要出去活动的话呢，也会比较弹性，比较自在。那对隔离者来讲，他就是好不容易花了好几个小时回到家乡，那如果再直接住到旅馆里面，其实有点太可怜了，所以呢就直接住在家里，他的活动空间也是比较大一点。台北市从最一开始其实只有5个防疫旅馆，然后因为慢慢很多业者就发现说，哎，这个防疫旅馆的住房率好像表现得还不错，所以后来就纷纷的加入。那累积到目前为止，总共有21个防疫旅馆，然后房间数的总供给量大概达到1398间。那以这样的量体来讲，其实对台北市来讲，目前的供给量已经非常的充足。那政府呢，一开始推出的这几间防疫旅馆，一定是跟相对这些品牌较大，然后信誉比较好的几间旅馆业者去合作。那 S Hotel 也因此呢去抢得了先机，所以他在疫情爆发不久之后呢，其实他现在的住房率已经冲到大概就是有7到8成左右，甚至有些新闻出来，可以看到说他的旅馆几乎都是快被订满的状态。那身为老板的汪小菲甚至非常的高兴，那会自称自己是校长，然后送所谓的毕业证书给这些即将可以出关的被隔离者。那我是不知道那是叫毕业证书还是就是感谢状啊，感谢就是大家可以来拯救他的旅馆。不过还是想要中立的分析一下，为什么这次 S Hotel 可以在所有的防疫旅馆里面表现得这么好。
我觉得第一个要看它的是真的它的 location 非常的棒，因为它就是离松山机场非常的近，那所以就是在机场一下来大概五分钟就可以立刻到旅馆。那再来第二个，它旁边的两间旅馆，不论是王朝大酒店，或者是呢，另外一边那个东方文华的部分，他们都不作为就是防疫旅馆，所以以这三间里面来讲，它在里面就是唯一，所以就可以就是尽量的把客源都集中到它那边。那再来第三个，回到他自己其实本身装潢然后设备的部分，其实如果可以去他的官网上面看一下他的这个房间内部的照片啊，他的整个房间非常的宽敞，然后设备也都算蛮新颖的，重点是每一个房间他都有一个很大的落地窗，所以对很多这种就是海归派的人来讲，假如他今天预算够的话，他其实可以愿意再花高额一点的钱呢，去住一个享受一个更好的环境，因为毕竟要被关14天嘛，所以他需要一个更宽敞、更弹性的环境呢，可以让他在里面就是活动。所以我觉得 S Hotel 真的是这次疫情里面危机变转机一个非常经典的案例。不过呢，这个到底是一种就是机会财，或者是一种可以永续经营的财？它到底疫情之后它的续航力又会是如何呢？那欢迎大家有什么想法的话，也可以在下面留言跟我们多多交流哦。最 stylish 的空间资讯呢，第一手就是送给你哦，拜拜。